牧羊人森林是罗马尼亚的一个神秘而恐怖的地方，有人称它为百慕大三角，因为在那里发生过很多超自然现象和神秘失踪事件。据说这个森林的名字来源于一个叫做 Hoya Bokui 的牧羊人，他和他的200只羊曾经进入了这个森林，然后全部消失无踪。这个森林也吸引了很多冒险者和超自然现象研究者，其中一位生物学家亚历山德·鲁瑟夫在1968年拍摄了一张照片，显示了一个不明飞行物在森林上空。他还记录了他在森林中做过的一些人类实验，但是他的记录大部分被火烧毁了，只留下了一句话：真相是残酷的无知才是幸福的。后来罗马尼亚政府也试图重复他的实验，但是结果更加惨烈。其中一位志愿者在森林中遇到了一个可怕的生物，然后失去了联系。为了防止更多的悲剧发生，政府决定用带电的围栏和岗哨站包围整个森林，不让任何人进入或出来。关于牧羊人森林的真相，我们可能永远无法知道。